知道听哪个老哥跟我的建议，大概第一次是500公里换摩托车的机油，第二次是1000公里，然后第3次就不用换了嘛。我从四川那边大概有3、4千公里没换机油了，这会儿我车子出现问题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辆车子的裸车价在2万5左右，加上购置税那些上牌的费用，差不多是3万。我们考了驾照就过来了。来西藏这边总旅程6140多公里，这个250排量是够用的，一路上没出什么大问题，就是有4000公里没换机油了，总能听到异响，不确定是发动机的还是这个前面风箱的，一直嗡嗡响，然后闻到一股糊味，那个糊味就是像鞋子烧焦了的那种味道，暂时找不到原因。这个侧挡板是我上次出车祸撞了的。整个6000多公里车没什么毛病，就这会儿异响跟味道解决不了。这个机油都黑色的。我一开始第一次换机油是500公里换了一下，第二次1000公里，然后第3次不知道哪个老哥说可以不用换了嘛，我就骑了3000多公里没换。那个老哥在坑里啊！看到油的颜色的感觉有点不对。得亏我昨天朋友跟我说了一下，不然我都没想起来保养。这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4000公里没有换机油的原因哦。晚点去看，现在给大家看一看我身后的布达拉宫。好家伙，这个车都能开到西藏来，是真的猛。这会儿徒步去观景台的话，有一点距离，不能逆行过去嘛。我现在想买瓶水，然后换个50块钱的现金。等下大家都知道干嘛用了。一定要换个50块钱的现金。这会儿去哪里买瓶水？这边钱就换到了，刚好100块钱一个眼镜，一个50块。这眼镜还不错，因为这上面印的正是咱们这边的布达拉宫。等下举在那个布达拉宫对着拍个照。这里有个烧烤战衣，是吧？有。然后好多人在这里穿着藏族的衣服拍照。我们看怎么到布达拉宫的正对面，然后把这个钱拍个照。让下。哇，这上面还可以上去吗？我也是第一次过来。这里是非常多的人拍照，对面是药王山。布达拉宫只能拍个斜的，这样。有对比，大家看的怎么样？是不是一模一样的？我想走到那个下面正对面去拍一个照片。这边飞无人机飞不了，也不能直播，但是拍照和拍视频是非常好的一个地方。这全部是排队去对面广场的，都望不到尽头，我瞬间不想进去了。我们就在这个角落拍几张照片，留个纪念就走了。这个牛肉35块钱斤，还可以。这种干的120。这个35块钱一斤的牛肉干，看起来挺香的。哇，这么大一坨。嚼两下啊，那我都还没吃呢。好家伙，他怕咬到我了，是不是嘎吱脆？来握手，左手，右手，是吗？吃完了握个手就乖。你先吃狗粮，我再喂你。狗粮都没吃完。这牛肉干的味道还不错，35块钱，吃的挺香的。这边的东西，不管是牛肉干还是项链，都幅价特别大。买东西的话，就有个自己的判断吧。这会儿是拍视频，这会儿是8点24了呢，晚上的8点24。我给大家看一下外面吧。这不是我和佳一要熬夜啊，现在都快9点钟了。这个太阳在外面晒的脑瓜子一样的嗡嗡响。它也算是见过世面的狗了。海南那次
加上西藏，加起来也差不多1万多里了。见过布达拉宫，见过海边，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。庆祝咱们到布达拉宫啊！奖你一块牛肉干子，嘿嘿，小伙子，哦呦呦呦，奖励你一块大的，眼睛都冒光了，像不像年轻的时候眼睛里面有光？